接着宝岛手偷豆单元，我们一起来看看台南的麻豆手语有什么特别的笔法。麻豆，脸上的麻子加上剥柚子的动作，这个手语有剥柚子的动作，因为麻豆最有名的就是柚子啦。麻豆，用地名的第一个字加上当地的特色，除了麻豆，您知道还有哪里吗？像是北投，我们先比出第一个字北，加上当地有名的温泉泡汤，所以是比北加上洗澡就是北投，是不是很有趣呢？